乌克兰又发起了新一波的攻击，在乌克兰东北方这个地方，也就是哈尔科夫州，可以看到呢，我们 CG 图已经画出来了，这就是乌克兰的国土，那这边是俄罗斯的国土，两边相邻的地方就是这个哈尔科夫州。那它当中的这个沃尔陈斯克地区呢，目前是有3000名的平民正在疏散当中，那至少现在已经造成了1人死亡、5人受伤的状况。那乌克兰的军方也发了一个报告，他说在5月10号凌晨5点的时候，俄罗斯用导引航空炸弹来轰炸这个边境的部分，他们的侦察小组也有多个地方的位置都已经超过了这个边境了，显现出他们试图要从这个厄别尔哥罗德州来建立起10公里的缓冲区，也就是针对乌克兰的国土往前推进10公里，让他们有一些军事的缓冲区来更方便来进攻这个乌克兰。那么针对这个消息呢，乌克兰国防部说这些攻击啊目前都已经被击退了，但主要目标击退还有剩下一些大大小小的强度的战斗还在进行当中，所以外界也在猜测啊，目前这个俄罗斯开辟新战场要来为这个俄罗斯这边来挺进10公里的这个消息，是否又会造成新一波的战场出现。好，那么之前蛮让人担心的是乌克兰说他们的弹药不太够，那么现在还撑得住吗？凯越刚刚有提到俄罗斯针对乌克兰边境发起新一波的攻击，那对此美国又要伸出援手了吗？现在传出美国方想要再多军援4亿的金额来协助乌克兰抵抗俄罗斯，可以看到乌克兰总统就说目前整个前线都在激烈战斗当中，像是哈尔科夫这个地方啊，他们也增派了应援部队，像是一些大炮啊、无人机等等回应俄罗斯的攻击。无人机当然也是可以提到，我们当初有传出美国也想要，我们也想向美方买的这个弹簧刀300跟600，那么这就是乌克兰的士兵可以随身携带的一种无人机攻击装置，所以呢他们也派出这些美系武器来到前线应援，希望可以抵挡住俄罗斯的攻击。另外再来看一下白宫的部分，他们预测俄罗斯最近可能会再发起更大的攻势，而且啊，他们所以才会提出4亿元的军援，想要来提供一些自卫性的武器，像是一些弹药或者是小型的一些个人装备等等，来协助乌克兰。对此，美国国安会发言人科比也说，他认为啊，俄军目前的攻击并不会有重大的突破，所以美军还是一样会持续来声援乌克兰。好，除了值得关注的不只是在刚刚讲到那些前线，现在是传出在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旁边居然出现间谍，也请凯瑞带我们看看这是什么状况。俄乌战争除了台面上的进攻之外呢，私底下的暗杀行动双方似乎也都还在进行当中，现在就被踢爆而且已经被抓起来了，就是乌克兰国家卫队的2个上校涉嫌被俄罗斯吸收成间谍，还参与了暗杀泽伦斯基的一些秘密行动，甚至啊他们把一些获得的情资都偷偷向俄罗斯来报告，这件事情非常严重，也导致俄国的国家安全局就表示了这些暗杀行动本来会在普京的就职大典前，那完成这项行动就等于是送给他一份就职大礼，但还好目前已经抓到了，而且泽伦斯基目前是安全的。那至于他们是什么时候发现、什么时候来阻止的都没有公布。那针对这些暗杀的传闻、事件等等呢，俄罗斯方面到现在是没有官方回应的。好，那么一连串风波当中，乌克兰还是保持旺盛斗志。前天乌军就对俄罗斯内陆一个炼油厂发动无人机攻击，这也创下乌军无人机打击最远的记录。暗夜中，远方的炼油设施陷入火海，俄罗斯民众惊呼连连，因为这是当地第一次见到乌俄战火。That a Russian oil refinery deep inside Russian territory was actually hit by a Ukrainian drone which flew almost 1,000 miles. 周四，乌克兰的无人机打击炼油厂，位于俄罗斯巴什克尔托斯坦地区，距离乌俄边境足足1200公里，创下乌军无人机最远的攻击记录，几乎快要飞到哈萨克。These refineries, it's being hit now for several months. It will be looking at drone defenses. 乌军打击俄军的后勤，就是为了替前线争取更多的时间。因为俄军趁着美国的援助武器还没送到的时间差，尽可能扩大这波攻势的战果。
乌军手上为数不多的还有去年美国给的 M1A1 艾布兰坦克。乌军47机械化旅是最早配发 M1A1 的先进部队，但是战力发挥不如预期，乌军认为是缺少了关键的外挂装甲，很容易被反坦克武器猎杀。Нам надали динамічну броню, щоб у нас були захищені не тільки боки, а й башта, відповідно, щоб підвищити рівень виживання екіпажів. Це американська броня Арат. 乌军需要的就是 ARAT1 反应式装甲，可以手动迅速安装在车体跟炮塔的两侧，原理就是利用双层的金属构造从不同的方向分散爆炸的冲击波，是美军专门为近距离巷战打造。美军似乎也察觉到不对，近几个月以来乌军的 M1A1 也逐步换上 ARAT1， 但速度恐怕不够快，因为乌军的防线弱点早被俄军摸透。 Pushing towards three key points, a vital military hub of Pokrovsk west of Avdiivka, strategic heights of Chasiv Yar, which is near Bakhmut,and Kurakov in the southeast. 巴赫姆特以西八公里的战略要地查苏夫亚，俄军本来希望在5月9号胜利日之前拿下，献给普京，但是乌军顽强抵抗，至今还在激战中。俄军的斩获主要位于阿夫迪夫卡方向。Very significant breakthroughs. They have made gains, as you point out, about 75 square kilometers. 西方智库就观察到，俄军在阿夫迪夫卡附近，其中一股攻势是从欧舍林沿着铁路线往北推进，另外一股则是不断突破乌军西边水渠的防线，俄军近日在拿下乌曼斯克附近的地带。I'd like to think it'll close tomorrow, but I think we're weeks away from a large amount of artillery munition and air defense munitions arriving in Ukraine. 此时此刻，俄军还举国沉浸在胜利日的激情中。事实上，在西方眼中，前天总统普京主持的缩水阅兵大典看起来就是纸老虎。Yeah, last year was already scaled down. For this year, smaller, still fewer pieces of equipment, fewer soldiers. And this is an opportunity this day for Putin to rally patriotism around the war in Ukraine. 不过，《纽约时报》的看法不同，认为俄国弥漫的气氛今非昔比，战况最动荡的时刻已经过去，经济也比一年之前稳定多了。Is he winning? So far, he has yet to be defeated. It is not just the fact that the aid is going to take a while to get to the battlefield, to the theater of war. It's also that Ukraine is suffering serious manpower shortages. We have seen him, increase the saber rattling in recent days and weeks. But we did then see Putin, with the cameras rolling, chatting to the Belarusian leader Alexander Lukashenko about upcoming non-strategic nuclear exercises. 西方最担心的还是普京频繁的核武威胁。其实早在大阅兵前的两天，俄罗斯的附庸国白俄罗斯就先一步搬出能够搭载核弹头的伊斯坎德弹道飞弹，接下来轮到俄罗斯南部军区也要核武演练。 Russia has tactical nuclear warheads that range from under 1 kiloton to 100 kilotons, right? So it's a wide range. Most of them are on the smaller side, but that still is in the range of the Hiroshima Nagasaki sized blast. So it's not a small weapon. It would do massive destruction, including to Russia. 专家认为普京不会真的蠢到动用核武，但不时挂在嘴边要恐吓西方也算是绰绰有余。邱贤宗报道。台新领袖五月交接，聚焦亚洲新局。李显龙告别20年执政，抖音部长接棒。新加坡4.0时代启动，寻找两岸关系，新角。